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一期的话，我们来看武器大师绝活哥的一个出装符文搭配，还有他的上路的一个兑现情况。像武器的话，它的第一件装备看情况做的。如果像打那种兑现续航的话，它肯定是做神分。如果说兑现战士的话，肯定是会做那个三项。对面波比，像波比现在真的是纯数值怪啊，上单恶心的要死。现在好多情况下都能看到波比上单出现，我的视频已经出了好几期都有波比上单。就它的登场力还是蛮高的，而且简单操作呀。只要团战里面把星之钢一叠敲，但打它的话是一定要做破盾的，不然你不好打。这里为什么会带了不灭呢？是因为其实不灭没那么好打那个波比哈。为什么是会带到不灭呢？是因为赌了对面那个谁蒙多会打上单，没想到是波比上的。当然不影响了。打波比的话，你不出神分，其实没法打波比的。这个数值比兰博还高。数值兰博的话，最近打肉兰博其实它还好。兰博5级前的话能压，但不会压的这么狠。这里就各种消耗一下。像这种对面是波比，就没办法进行越塔了。如果换个什么狗熊或者说剑姬都能越，但可惜就是因为是波比，就是波比这个上单数值太高了。就是你如果打不过，你就加入他，你就玩波比，以抢代班，知道吧？像武器的话，是如果你符文上面不带吸血的话，是没有太多回复的。虽然说有一个不灭，但怎么说呢，并不是很好。像打波比的话，有一个点，打波比一定要带3绿我才想起来，不能带3黄。这里的话，辅助拿到人头6，不过这个辅助是。现在塞纳很强，我跟你说，就是现在版本最强的辅助就是塞纳。如果就是觉得你们喜欢玩那种偷 A 的英雄就是偷平 A 的，就是说在间隙的时候去 A 别人打消耗的那种玩法的话，一定要去玩塞纳。塞纳现在版本真的很强势，而且很不错，胜率也蛮高的。像波比的话有2种出装路线，而这里的话你可以看到他想要用大招把人打走。像这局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先出日炎去打消耗，
像如果说像比如说像那种情况不对的，他立马直接把星之钢给做出来。这里的话，你看他想走的话还不给走，有闪现不怕，稳得住，用 Q 再跳走。这里绝活哥捏得很死，对面你看你这里想去越波比的话，一不小心你就被他定塔里面，甚至反杀了。这里的话打野到了，对面直接交闪，也不犹豫啊。哎，两边都在那互相骗。这波赵信的话是回早了。哦，原来是赵信。这赵信那个，原来是赵信打断了，但回头然后那里有眼，所以才没有回城，不然的话把他骗回去，然后可以把那个小兵给推进塔，那这样也舒服啦。拿到医学塔，但这赵信就是第一波来是对的，第二波来是错的，但他第三波来他又是对的，你知道吧？2-1，你知道吧？太闹麻了都。但这里的话选择打野之间的互换资源，赵信在上路给的时间太久了。打蒙多都比打那个波比简单，蒙多只是看着肉，但他的抗性没那么，但波比是真的又肉又有盾。你看这里面又有盾，你打他盾你都要花技能先打掉他。这里的话蒙多来了，可能有大招，还是不怕的。1打2。这里的话，直接有机会吗？你看蒙多看着肉而已。这里敲一棒回口血，对面出了10项鬼板甲，但是扛不住，太变态了。3坨肉打在一起，赵信来了，要来早了，我跟你说，死的就是赵信，我跟大家讲。那赵信的话，甚至还可以在这里放，直接吹高地。这里赵信被逮住了吗？真的是赵信在那里回城，对方也是闪现再拉走，只有个蒙多在，给他叠了一层钢，问题不大。有大招的可以抓着后排打，但队友的话好像不怎么给力，不敢过来。这里1打4不是很理想，拉过来。闪现过强，可以再打第2波吗？这里的话没有做重伤。这里有波比，但虽然说有引燃的话，但也不能说随便乱放的。这引燃，这里的话就可以。上一波没交引燃的话，你就是引燃的话，没有重伤的情况下，还是给自己单点的时候用。被减速到了，回头打吗？双路赶过来了，这里的话塞纳大招支援一下，有大招扛着，对方打不太动。就现在这个版本就是肉真的很强我跟你说。那射手的话，就4件套以后发力期点很强，就已经向端游那边靠了。现在的手游不会像之前那种3件套、2件套之后就开始秒，太变态了。那个时候，上个版本、上个版本都是这个样。我感觉就从 S10开始到上个版本吧，这个版本终于回归正常了。但这个版本这样子玩的话，肯定会有很多人玩着就有点退坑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不想有那个学习成本在上面，所以他们也不一定能看到我的视频。这里打得起来，先秒掉这个射手。那这里的话，反击风暴扛住，但3个人终究
双手难敌四手。啊，这不是4手了，是8手了，加上死掉的 ADC。这样的话可以先做破剑者，然后去带线，让蒙多过来那个顶住前排，就是反正必须得拉一个肉过来，对面来个脆皮是扛不住这个武器的，所以问题不大。而且这边已经大优势了嘛。就像打波比的话，你就是团战里边不好处理的话，你就把他拖出来，让队友去打蒙多那些好打的。这里的话可以把这个大龙给吃了，让队友去4打4。你看有波比在那里的话，根本就没办法打。但打团的就是波比经济并不是很高，但他的打团的作用就是很大。你看这里面。吃完一整套伤害，他就是不死，但还好武器这边很给力啊！我们再秒一个，当然对方交闪 Q 过来，辛克斯晕坐，但敲不死，差一点。说实话，这里面只要不是铁男中单，我跟大家说，这个中单新手不要去玩。首先，浩然太厉害，而且技能 CD 太长。第三，伤害很难打得满。你看这里面，如果你随便选个辛德拉，到这个时候的装备，你秒这个脆皮随便秒了。但你就是因为你是一个那个铁男，你看你这伤害，这局里面你可以看到，如果没有这个塞纳辅助一直在补输出，其实团战都不好打。说实话，这局还好，对面波比没有做星之钢。如果他做星之钢的话，这局都不知道怎么多少层了都。龙的话还是没人打得了。哦，这里把龙给吃下。对面波比的话，应该是那个对线压力太大了，所以没敢做那个星之钢。如果他要轻松一点的，他就直接敢把星之钢掏出来了。因为他做星之钢的话，前期对线等于就是放弃前期对线的了，他打不过的。除非这边是不是绝活哥，是个比较菜的那个武器，那另外一回事。这里想干嘛呢？哦，这里有眼的吗？哦，没有啊，扫描都扫了。对方阿里也很警惕。然后借弓的话，主要是为什么现在好多人不选择做借弓呢？太贵了。如果他3200还有人做，3400不太行，就成本太高了，很容易卡装备。虽然说对混伤英雄来说确实收益很高，但确实过于贵。上单的话，不够那个经济。就有一些你可以发现，像剑魔的核心装备都便宜。你看，像星石，
还有那些什么，甚至巨蛇之牙第一件核心拿来做核心装备都便宜。但你像武器为什么现在版本没那么强势？就是因为它的核心装备偏贵啊。这里想偷的话偷不了。就是如果说你只是单纯的线上单杀这个建模2次，领先他1000块钱哈，然后你买你这套装备，然后你会发现他4件套跟你4件套，他虽然说你的钱更多一点哈，但装备一样是4件套。所以就是有一些并不是说英雄强度决定一切，有些英雄自强很强，可能加强了，那它是核心装备，它就是贵。所以有点会有时候会被卡经济啊或干嘛的。你别看200的4件加起来就接近1000了。哦，这里的话打了起来。这里做了减治疗和破盾。破盾还没做出来，做了那个破剑子，伤害就已经很高了。这里的话回去把破盾给做出来，看破盾才2600，甚至有一些英雄他第一件，比如说你像有一些中单，为什么他劣势的时候他直接就掏这个破盾的装备作为核心来出，就是因为前期他需要这个速成装，知道吧？就上单的话，也不能说你因为一味的说你要做那种3200、3400这种装备，有一些可能会拖你整体的发育。这里的话就拖住对方，这里对面的 ATC 落单，但波比又回来了，就牵制对方就好了。像波比前期打很多英雄，他都能压制，甚至73开、82开的。但这次的话，他玩出来的就差不多跟这位绝活哥，也算是这位绝活哥凭实力打了个55开前期，所以你才能看到后期的这种能牵制对方的。如果你没有做神分的话，你经济多出2000或者3000，2000吧，不能3000是多1件套了，就多2000的话，你都不一定能打得过这个波比，就是怎么打都是55开的，有可能。这样的话，把兵线给带进去。可以直接一波了，对面已经无力回天了。这个兵线他处理不掉，对面虽然说有2个肉顶在面前。好，那这期的话就到这里啦，欢迎大家的收看。